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独处咖啡屋。今天这期要分享的内容是入夏才惊奇的发现，今年不流行卫衣、短裤了，满大街都是这些夏装，百搭减龄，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气温正在逐步攀升，许多地区已提前迈入夏季。然而，今年夏天建议不要穿卫衣和短裤。尽管卫衣和短裤百搭且具有减龄效果，但它们对身材的要求较高。这期咖啡屋分享一下值得入手的夏装，不仅百搭，还能让你的造型显得更加时尚有趣。中年女人可千万别错过。一，别再穿卫衣、短裤，早烂大街了。原因一，卫衣老气又臃肿，很难提升气质感。卫衣是许多人衣柜中的常客，它的宽松设计能够很好地遮盖身体的线条，让人看起来更苗条。然而，女人年纪大了，再穿这种宽松的款式并不合适。过于宽松的卫衣会让我们看起来更加丰满，甚至显得笨重。此外，卫衣的休闲风格与我们想要展现的成熟气质不太吻合，很容易穿出违和感。原因二，短裤不得体，也很挑腿型。在这个炎热的夏季，短裤成为了许多人清凉的选择。然而，对于腿部线条不够完美的姐妹，短裤会让腿部的缺陷更加明显，看起来显粗显短。同时，短裤风格太过于活泼，不符合我们的气质，会给人一种刻意装嫩且不得体的感觉。二，不同身材怎么选上衣？记住这两点。一，根据自己的身材，版型适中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的新陈代谢开始变得缓慢，身材基本是发福和显胖的状态。如果选择过于紧身的版型，会暴露我们腰间的赘肉。另一方面，太宽松的服装会横向拉宽身材，从而更加的臃肿和显胖。只有根据身材比例，选择合身的版型，视觉上更好的显瘦显高。二，材质要柔软，拒绝褶皱变形。尽管夏装通常采用轻薄的面料，但它却能直观地展现我们的品味。选择合适的材质不仅能避免褶皱，还能让穿着显得格外大气。尤其是上衣，多采用棉麻和真丝等面料，这些材质不仅透气，还能有效防止闷热感。三，这几件上衣既有质感又有设计。推荐一，夏日必备的 T 恤，要注意版型挑选。T 恤无疑是夏季衣橱中的必备单品，既清凉又百搭。然而，在挑选 T 恤时，版型是需要格外留意的关键因素。如果版型过于修身，容易暴露小肚腩，显得身材臃肿，而过于宽松的版型则显得邋遢累赘。因此，更推荐选择采用直筒裁剪的微宽松 T 恤。这种版型不仅能修饰身材，还能让整体造型显得利落有型。推荐二，气质好看的衬衫，要从颜色、设计入手。要点一，选择元素简单、耐看的衬衫。衬衫无疑是不可或缺的时尚单品，它能轻松营造出知性魅力，有效提升个人气质。买衬衫时，建议首先从颜色入手，避免选择那些花纹过于老气横秋的印花款式。若想穿出高回头率，可以尝试设计简约且耐看的盘扣衬衫或刺绣衬衫，这些款式往往更显优雅与端庄。要点二，带点设计感的衬衫更时尚减龄。若想展现更年轻的形象，可以尝试一些设计感十足的衬衫，例如下摆带有开叉设计的宽松衬衫，能够轻松打造出男友风的时尚效果。当然，如果偏爱更优雅的风格，可以选择质感柔软的飘带领衬衫，这样的设计会让气质显得更加温柔迷人。推荐三，西装的颜色与裁剪要协调。西装百搭且立体感强，几乎适合所有人。然而，应尽量避免选择落肩西装或垫肩西装，这类款式容易让人显得虎背熊腰。此外，短款西装也需谨慎选择，因为它容易暴露腹部赘肉。建议多尝试一些遮住臀部的直筒型西装，这类款式不仅能修饰身材，还能通过搭配干净的亮色来降低整体着装的正式感。推荐四，针织衫，要舒适百搭。现在只要天气一热，
大多数女人选择的夏装才是不是纯棉、棉麻、真丝等凉爽的材质，这些材质穿在身上会更加的舒适和百搭。其实像夏天的话，我们还可以选择镂空的针织衫，或者很多人听到针织材质就是闷热，但我们选择镂空材质的针织衫，夏天照样可以凹出造型。推荐5 Polo 衫，要休闲有质感。此外，关于 Polo 衫的材质，它实际上是一种带有领子的上衣。最初，它是贵族和皇室成员在打马球时穿着的服装，其设计特点是后摆较长，前端较短，并且在侧面设有开口，这样即使坐下时也不会产生褶皱。夏天穿，舒适又清爽，很适合休闲场合。4. 夏天穿裙做到这3点，老了也一点没有大妈感。1. 切忌廉价薄纱材质，多穿纯棉面料。在夏季挑选裙子时，我们需留意裙子的材质是否具备高级感，建议尽量避免选择采用廉价薄纱材质的裙子，因为这类面料通常较为轻薄且透光，穿上后容易给人以廉价和俗气的感觉。相比之下，纯棉和真丝材质的裙子则更为理想，它们不仅舒适透气，还优雅与高贵。2. 要注意版型，小心没有腰线的款式。没有腰线设计的裙子，就像一块直直垂下的布，会向我们的身材缺点更加的暴露无遗，从而让我们的身材就像水桶一般粗壮。反之，我们选择直筒设计的裙子，能够巧妙地收束腰部，从而展现出小蛮腰。3. 长度推荐膝上3厘米或脚踝上面3，我们可以选择长度在脚踝上3厘米左右的长裙，能够有效地遮挡住大腿的赘肉，来更好地掩盖住大腿根部的赘肉，同时又能够巧妙地露出脚踝的肌肤，更好避免臃肿感。5. 裙裤要穿长，展现成熟女人知性魅力。推荐1做优雅穿搭，选择开叉长裙。中年女人最不容错过的时尚单品之一便是开叉长裙。开叉设计不仅能增加腿部的露肤度，增添性感魅力，还能轻松打造出优雅且充满女人味的造型。然而，在挑选时需注意，开叉的高度应尽量不超过大腿中部。此外，选择质感较为丝滑的缎面材质开叉裙，可以为整体造型增添一份高贵气息，同时避免显得过于媚俗。推荐2温柔感穿搭，多尝试百褶裙。百褶裙无疑是温柔的象征，尤其是长款百褶裙，不仅能提升整体气质，还能修饰身材，遮掩赘肉。在选购时，需留意百褶裙的颜色搭配。若追求温柔造型，米色或白色是不错的选择。若想穿出复古韵味，则可尝试融入黑白格子元素的款式，轻松打造超高回头率。推荐3要想舒适优雅，选宽松伞裙。在选择裙装时，50岁以上的成熟女人应遵循多穿宽松伞裙，少穿包臀裙的原则。尽管包臀裙能够凸显身材曲线，展现出性感与女人味，但它对身材的要求极高。紧绷的设计不仅限制了行动自由，还容易暴露腿型和胯部的不足之处。相比之下，宽松的伞裙则显得更为友好。伞裙独特的剪裁设计提供了适度的空间感，能够巧妙地修饰腿型和胯部的不完美。无论是较粗的大腿还是较宽的胯部，都能在伞裙的遮掩下显得更加协调。此外，伞裙的优雅气质与成熟女人的韵味相辅相成，只需搭配一件简约的上衣，便可轻松打造出端庄大方的造型。推荐4要想知性显瘦，首选直筒裤。直筒裤无疑是修饰腿型的理想选择，其立体的裤腿设计不仅能有效遮掩腿部不足，还能营造出利落干练的视觉效果，更显时尚大气。若想穿出减龄效果，可以尝试牛仔直筒裤，轻松打造出休闲随性的日常氛围。而偏爱更干练利落的造型，则推荐选择西装直筒裤，助你轻松展现强大气场。推荐5要想显瘦显高，选阔腿裤。阔腿裤无疑是50岁以上成熟女人的首选。修身款式的小脚裤虽然能够展现腿部线条，但穿在成熟女人身上，往往容易显得俗气，还容易暴露身材缺陷，让人看起来又胖又臃肿。
而阔腿裤则完全不同，其宽松的款式剪裁能够营造出视觉上的顺直感，藏拙效果立竿见影。不过，在选择阔腿裤时，一定要注意款式，高腰的设计是关键。高腰阔腿裤能够拉长腿部线条，穿出视觉上的纵向拉伸效果，让身材比例更加完美。搭配一件短款上衣或者将上衣塞进裤腰，瞬间就能打造出大长腿的既视感。推荐6，要想经典百搭，选牛仔裤。人们之所以如此钟情于牛仔裤，不仅因为它易于搭配，还因为它与不同风格的上衣搭配时，都能起到减龄效果，帮助女人展现出活力感。宽松而休闲的牛仔阔腿裤，穿在小个子女人身上，能凸显出她们可爱娇小的气质。若再搭配一件短款且充满活力的 T 恤衫，便能轻松打造出元气满满的形象，既惹人喜爱，又极具吸引力。推荐7，要想清新亮眼，选小白裤。说起颜色挑选，在夏日真的不建议总是穿黑色的裤子，黑裤子穿搭实在是太沉闷烂大街了。夏日的穿搭就应该清爽，应该缤纷多彩。所以说，在选裤子的时候，也建议尝试用这种浅色的裤子去搭配，其中小白裤就是最受潮人青睐的一款。白色经典百搭，浅色系的裤装穿在身上又非常的清新亮眼。6，衣服的高阶穿法，学会之后悄悄变美不在话下。攻略1，配色要有层次感，时尚又好看。1，运用明暗反差的对比搭配。服装的颜色搭配可以说是最关键的一环，如果希望看起来既低调又稳重，建议使用明暗对比的搭配方法。例如，穿着大面积的深色衣物，再搭配一些小件的亮色配饰，可以让造型显得成熟。如果你想要展现出知性的一面，可以尝试穿亮色的衬衫配上黑色长裤，或者选择黑色西装搭配亮色长裙，时尚又吸睛。2，浅色调大地色配白色系，演绎轻熟风。喜欢带点轻熟感的穿搭，还可以尝试一下浅色调的大地色和白色的搭配。浅色调的大地色完全不会显得沉闷，而搭配上白色更能进一步的提亮造型，显成熟又不会太老气。不过要注意，最好是选择带点亮度的象牙白，可以更好的点亮造型。3，同色搭配，加入亮色点缀。最简单且不易出错的穿搭方式便是选择同色系搭配。然而，这种搭配方式也存在一个明显的缺点，极容易显得单调乏味。此时，我们不妨尝试加入小面积的亮色配饰来打破沉闷。例如，在牛仔衬衫与牛仔裤的套装搭配中，可以选择一款亮红色或亮绿色的包包作为点缀，这样不仅能提亮整体造型，还能增添一丝复古韵味。4，顺色加反剪配色，稳转回头率。想要穿出高回头率，又不繁杂，那么反剪结合的配色与顺色搭配无疑是最佳选择。例如，可以选择一件印花元素的上衣，再搭配与印花上衣底色相同的长裙，比如蓝白相间的衬衫搭配深蓝色的牛仔裙，这样既能营造出色彩的层次感，又不会显得过于杂乱。攻略2，明确分割出上下身的比例。好身材也可以通过后天条件来创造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选择短上衣和高腰裤的搭配。不过这种穿法更适合那些优质仙气的女人，若是小肚腩明显或是微胖身材，那塞衣角的方式更适合，显瘦的同时又能打造出完美的3-7分比例。攻略3，选择合适的路肤，轻盈不臃肿。初夏时节，气温逐渐升高，此时选择一件合适的上衣，下身搭配9分裤或半身裙，不仅能修饰身形，更能凸显身材优势。这种搭配既能保持造型的平衡感，还能通过适度的露肤来减轻整体着装的厚重感，使我们的穿搭看起来更加轻盈，避免臃肿感。攻略4，善用配饰的点缀，提升氛围感。在选择穿夏装的时候，我们要通过配饰来提升整体搭配的时髦感。就算是选择基础款的服装，增加了配饰点缀后也十分洋气。可以选择项链、帽子、包包、手链等等之类的小配饰，轻松提升氛围感。今年夏天就别再穿卫衣、短裤了，
试试上面这些衣服以及穿法，将清凉感与时尚感相结合，通过合理挑选上衣的色彩与版型，精心搭配下装的裙装与裤装，并借鉴经典的搭配示范，就能在简约中绽放出优雅的气质。只要掌握了这些穿搭要点，我们也能在盛夏时节自信地展现出属于自己的美丽与风采。中国有句古话，先敬罗衣后敬人。在一些场合中，好衣品就是一封无声的推荐信。著名主持人杨澜也说，没有人有义务必须透过你邋遢的外表去发现你优秀的内在。内在是核心能力固然没错，可出众的成绩并不能所向披靡。学习用着装展示自己，也是不可缺少的软实力。对人本身而言，衣服就是别样的战袍，赏心悦目的着装也在冥冥中添加了底气，就像在职场上打拼披上了自信的盔甲，让你更勇敢从容地面对兵荒马乱的劳作和奔波，让你战无不胜。尤其是知性女人，细节决定女人的高度。每个女人都应该聪明而不取巧，谨慎而不刻板，热情而不轻浮，善良而不懦弱，勇敢而不莽撞。作为一个有追求的时尚女性，精致是讲究出来的优雅。当我们接纳自己，忠于自己，坚持自己，连灵魂都会有了香气。年幼时，父母和老师总会教导我们不要以貌取人，却也常听他们说相由心生，衣品见人品。还看过印象深刻的一段话，性格写在脸上，人品映在眼中，生活方式显现在身材，情绪起伏表露在声音，态度看手势，家教看站姿，审美看衣服，层次看鞋子。这些看似绝对的说法，有着逻辑漏洞和偏颇之见，但细想下来，其实很有道理。长得好看是天生的优势，会穿得漂亮才是后天的真本事。当你看到这些银发的女明星依然活跃在时尚舞台，毫不吝啬地在镜头前展示自己时，你关注到的是什么？是她们脸上的皱纹，还是她们身上散发的精神光芒？有智慧的人看到的往往都是后者，这才是我们应该关注的地方。年龄永远无法阻挡我们对美的追求，对自我的肯定，而穿衣打扮就是我们通往美的道路，为枯燥乏味的生活打开新世界的大门。虽然我们不断诉说穿搭平等的观念，但是以貌取人依旧是人最基本直观的思考方式。人们在看待一个人时，透过他的穿着和形象，还能看到他的教养和人际关系。美虽然不能传染，却可以耳濡目染。父母是孩子生活上的启蒙老师，更是他们审美启蒙的第一人。一个会打扮、有审美的母亲，即使老去，依旧让人惊艳，成为孩子最好的榜样。乐于穿衣打扮的人，一定对生活富有热爱，对干净得体的追求和生活中展露的仪式感，会传递给身边每个人，让他们也变得自信与自爱。时尚不只是穿衣打扮，时尚是感知生活，感知生命。其实，会穿衣的背后，其实就是审美力的再现。作家木心就曾说过，没有审美力是绝症，知识也解救不了。怎么样？无论年龄大小，让我们一起去花枝招展这个春天吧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欢迎留言和投稿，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